一教两盟三魔，四家五剑六派。如今江湖风云变幻，门派兴衰难知，不知初入江湖时的誓言可还铭记于心？为医者需安神定志，无欲无求，先发大慈恻隐之心，愿普救众灵之苦。你师出青岩万花，想必对此已有觉悟，望你能坚守今日之言，身处桃源，心忧天下。师父放心，弟子必将终身遵行此事，言行天鉴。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，夫为不争，故天下莫与之争。争与不争，必将贯穿你修炼剑道的一生。以后走何路，得何名，须得上体天心，参无上剑道。弟子谨遵师命，从此将千里之行发于眼前足下，以手中之剑求天地之道。皈依佛门，需遵守以下戒律：一不杀生，害人性命；二不窃取，拿人钱财；三不邪淫，辱人良家；四不妄语，大言空音；五不嗜酒，颠倒岁月。弘扬我少林佛法，普度世间。弟子愿在佛前发愿立誓，既以武学名四海，当怀慈悲济天下。昔有佳人公孙氏，一舞剑气动四方。我七秀芳以琴养心，以舞入伍，行走江湖，除强扶弱，救助孤寡，乃是我七秀芳当为之事，切不可有推脱躲避之心。弟子定牢记训导，守住本心，坚持我七秀取义之道。天策将士素有东都之狼的称号，以长枪利刃守我大唐河山，近朱宵小天策翼，长枪独守大唐魂。作为天策弟子，有八字切不可忘：苟利国家，不图富贵。弟子愿随同袍将士们，观河朔漠，征战万里，纵马革裹尸，青山埋骨，此生无悔。剑无不同，只因御其之人不同而已。唯有以心办剑者，方能通晓至高剑术。此后闯荡江湖，为善为恶，皆在人心。剑有锋而行不露，以心为剑，视为藏剑。在下之心早已犯剑良久，并勤修不怠，以护山庄周全。圣教门下亲如一家，若犯我族人，当受万古噬心之痛。本门武学多蛊毒之术，若有修炼剑术残杀同门者，当以叛将论处。望你与同门互敬互爱，随我一同忠心武圣教。弟子愿立下重誓，一入圣教与同门守望相助，若然叛门，甘受万古噬心之痛。本门守重，维护家族声望，若有相欺本门者，当全力出手，生死已决。但暗器威力不可随意施展，仗着偷袭击杀无辜之人。你切记日日勤修武技，以继承本门百年基业。弟子谨记，爱恨分明，黑白明辨，永撼唐门声威。我教与波斯拜火教颇有渊源，受中原文化影响，主张天与地、阴与阳之和谐共存，圣火昭昭，圣光耀耀，
凡我弟子同心同劳，怜我世人飘零无助，恩泽万物为光明故。弟子愿投身明教，不离不弃，善行永济。义字当先，除恶扶弱，当仁不让。丐帮弟子情同手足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尊师重道，诚实守信，有恩必报。此三条帮规需牢记在心，终生遵从，不得违背。弟子定与帮中兄弟生死相依，福祸与共，从此除恶扶弱，侠义当先，生死不悔。凡因私欲叛国、背信、不义、害民者，皆为苍云锋刃所向，与苍云信条相悖之事，只问是非，无有余地。苍云之动，不为天开，不为雷动，不为霜停。我愿在将军带领下，行杀荡鲁寇，卷雪镇燕关，让背信弃义、口蜜腹剑者血债血偿。如若庙堂不振，长歌门下当名忧患，取君子道，匡扶乱世。九州山河战火伤，朝中奸佞仍未清，现今山河烽烟再起，亦是儒侠仗剑护佑苍生之时。我愿与同门携手并肩，扶正世之风，平奸邪之势，定无愧于我长歌门儒侠之名。为天下人记者，甘受无边之寂寞，受万千诋毁荣誉。如今江湖再起风浪，霸刀山庄早已身处这洪流之中，但我们不会因此败落。因你手中这把刀，是我霸刀山庄的护盾，亦是弘扬霸刀之名的利刃。弟子愿将天下风雨纳入怀中，刀光起处惊吞海，誓将浮名敬此生。我蓬莱身处仙家之境，更需修持自身，砥砺道心。无论置于何地，仍要善思明辨，不为他言左右，广纳四方之见，重现百家争鸣之风。秉持道心，天问求索，入世侠行，兼济九民。弟子余生必当勤思善辨，精研武艺，侠行四海，扬我蓬莱门威。诸位，江湖在此，可愿共战？战！念聚禅香，莫悲天地悲也。行古仙无给大唐，虽有崎岖绚烂。你与我春风照面，提岁月许个愿，无非是云下疤痕，心上长安。剑气凌空，家和血拂过，乾坤在胸中定夺。碧落松风点墨，心灵间着色，几世桃源也执着。清气追名夺魄，情来扯，剑与火深处鬼没。传说妙将不重，世人心莫测，蝶尾神勇绝山河。回首处擂鼓黄沙都消散，重逢在盛世锦绣下滚烫的悲欢。天地间星坠冰夜，二三好友并肩，这十年侠骨狂言，浩荡河山。回首处街巷灯火千万盏，照亮了岁月刀尖上繁华的尘寰。笑尽心斗铸就山海，去来赴约，这十年飞花开眼，心上长安。湖畔金光枯荣于心间，任时尘万
色青纱大漠与生活，并身在红尘跋涉。雅客心手起落，轻吟揽星河，写就风流的诗歌。逍遥江湖作客，几风波，浊酒与天下对酌。曾风沿海承诺，早先到一座，更是沉浮都有我。回首处擂鼓黄沙都潇洒，重逢在盛世锦绣下，滚烫的悲欢，天地间星坠冰夜，二三好友并肩，这十年侠骨狂野，浩荡河山。回首处街巷灯火千万盏，照亮了岁月刀尖上繁华的尘寰。笑着心斗煮酒山海去来赴约，这十年飞花开眼心上长安。风雪穿透悬甲歌烈烈，翠江天风芒开眼。从前把唐诗卷恶古卷边，借琴声慷慨老歌前。我凌雪阁秉奸人之心行国事之事，不问青史，不计浮尘，这世间凌雪阁也探查不到的唯有人心。为了灯火阑珊，杀机阴险，夜幕下安营真要顺我者血海尽处生，逆我者修罗场上亡。